哎，小弟加油呢！阿上是阿强说的。哎呀妈，你说也没什么，毫无招架之力而已，对不对？就1分钟能玩到，大概是100张，可能没有那么快，可能那天到125左右吧。但他那个是滑球，还是对。好，对呀，这样应该没问题。我现在在打酱油。嗯，我现在在打酱油。哎，对，你的肩膀呢？还好吗？都不知道啊，刚吃了1场而已啊，不要用力丢。不要用力丢。反正不会是我蹲的。怎么受伤的啊？跌倒啊。啊，这样子啊，我就是吃下东西，然后我往前趴，然后这边撞下去，然后口罩。就这样。这样，然后就2个礼拜，一周就要2个礼拜。2个礼拜。啊，运动。OK。在构筑，还好啊，没事，没事，小心小心的，别太屌了，没有撞到，没事。所以开始泡很少，就找亚克力。没有啊，开始亚克力胶会有问题，然后它贴在背上，稍微就3到5。我们后来就想说，那不要贴这种，所以主要是理论上是不会这样。有啊，因为这边都卡太多了。我们爆胶是，我胶太多。还没最好打。我们比较少，好多碰到。钟表碰到。中好我觉得，可是我记得我有进去消耗啊，好，直接产是没清干净。然后反正之后我们就决定直接换，因为原本是说亚克力胶啊，亚克力胶一样。啊，这个跟4讲这边一组哦。今天出事的亚克力胶，或者另外一个东西。他后来分析是也是这个。他说只要有有流，不是亚克力胶的问题，只要是那个流的成分有点是。所以后来就换。
换也是没办法。因为跑步啊。没办法呀，送小孩啊！我还看。我刚刚来，还跟他打招呼，要这样见。列队哈，要列队哦。麻将1分钟后列队哦。对，接着走。我先走。对。
对。